我在西柚买了很多拉面，准备要开箱给你们看。今天就收集了十款在韩国销量 top 10的拉面，我将会每星期开箱一款热销的拉面。我们赶快回去吃拉面吧。酱料的味道呢，是综合了甜和辣，面体的感觉呢，像是在韩国吃到的冷面，它不是走那种极度 Q 弹的路线，一口吃下去你不会有条条分明的感觉，有点像是吃面线的口感，这不是我太喜欢的口感。我觉得加个煎蛋，然后再加一点海苔酥，可以让它风味升级。马上加了煎蛋和黑芝麻，加上一层蛋黄的香气，然后还有黑芝麻的口感，这碗面合理多了。这款拉面满分是5分的话，我给它的评价是2.5颗星。